春吹动了你的长发，让它牵引你的梦，不知不觉将城市的淋湿已汲取了你的笑容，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，春雨不眠隔夜的你曾痛不眠的日子，等青春娇艳的花朵展开了深藏的红颜，许是幻想你的笑脸，秋来春去红尘中谁在宿命里安排，冰雪不语寒夜的你那难隐藏的光彩。大家好，我是韩梅，今天非常高兴，今天是2023年7月4号。前几天呢，我们的这个美食营养抗衰老俱乐部刚刚成立，举行了一次活动，非常成功。今天呢是我们第一次正式的讲座，我们请到了美国洛杉矶 Happy Cooking 俱乐部的首席华人职业导师、美食家、营养治疗专家 Jason 林先生。林先生今天的第一个讲座呢是吃油的学问，虽然这是吃油是我们最基本的，但是呢很多知识点还会颠覆我们很多人的认知。有请林先生开始您的讲座。好的，各位朋友大家现在好。那我们很多人啊都清楚地知道，现在啊我们流行的一个说法啊，就是少油少盐，这是大家司空见惯的事情。结果少油以后就出现了很多的一些关于少油的这些问题，那这些问题究竟出在哪儿啊？我们要给自己健康的一个理由，一定要把这个油这件事搞清楚。我们先来看啊，这个大家都很熟悉，你家的洗油烟机，你到各个餐厅的油烟机一看，哇，都是这样啊，都是黏黏的。你有没有想到，这个油呢，在你的身体内部，包括你的背上，也都是这样。尤其做饭的人，有人说我不做饭，你不做饭，你吃的这些，你看洗都洗不掉的这些油，它会沉积在你的身体内部，让你呢不断去来被油淹了啊！说油烟机是被油淹没了，这些油是怎么去导致的呢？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。大家知道，我们的脂肪酸，脂呢最佳的比例数呢，我们理想的比例呢是，我们和这个饱和和单元不饱和，欧米伽9啊，欧米伽6啊，欧米伽3啊，这些呢比例数呢通常是1:1啊，欧米伽6呢是 0.5， 欧米伽3是0.5， 通常是这样。60公斤的成年人呢每天理想摄取的大概是20公克，那多元不饱和的这块大概是10公克。那我们发现我们国人呢摄取这个东西就不好，现在的这个比例数啊已经远远超过了一个健康的一个标准，大概已经超过了6:1啊。这就是为什么现在各种心脑血管这个问题啊就不断出现。那我们首先讨论油的时候啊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油是怎么榨取的。你看过去这个榨油啊，弄个小磨啊，弄个小驴儿，或者是后来就整成了什么呢，整成了马达电机来带动这个磨，去研磨啊，把这个油呢给它榨出来。那随着工业化的发展，大家看到这个大型的炼油厂，这些炼油设备啊，有一些这些遍地都是这个，你看呢，大
烟囱啊，这个工业化的，通过一些精炼、精加工啊，包括一些正己烷，把那些呢做过的油皮儿重新再给它提纯以后，再不断的增加，也就是我们大家司空见惯的一些调和油。那这些油呢，主要呢是些什么呢？我们知道一些棕榈油啊。这些油必须要脱色、脱味儿，所以呢，你到了这个油烟机就这样啊，一个是脏，另外一个呢，它味道非常之大，因为它是脱色、脱味儿的。那你这个肺里边能有多干净呢？那尤其是有一些不良的商贩啊，他会用一些地沟油，甚至馊水油，那皮革厂的呀。这些脂溶力的这些油啊，还有我们牲畜屠宰场的这些肉皮的下脚料，他们把这些东西回收。现在的科学已经没有办法来去区分。那这些油呢，流放在很多的一些这些小摊贩啊，所以我们就大店小吃、小店大吃。你真的不知道这个油是否合格？那这些地沟油的回放，大家看到我们的视频呢、啊，包括我们的微信呢、啊，经常会有这些油呢回放出来，你只是不知道而已。那我们看一下我们反式脂肪的使用范围，就大家知道啊，你看看很多的。面点呐、啊，比如说，这些面包啊、饼干呐、啊、点心呐、啊，包括我们的蛋糕啊，你吃起来都非常香啊，这都是人造奶油啊，还有我们的这个油炸油啊，包括我们烤酥油啊、奶精啊，这些东西都有福尔马林，它用途主要在烧烤啊、炸鸡啊、炸薯条啊。尤其你吃的盐酥鸡，那烘焙面包、西点呐、啊，用于我们的咖啡呀、奶茶呀，包括我们面包啊，这个增加口味，你吃了以后，真的你感觉呢，哇，这个味道太好了。那吃完以后呢，就很难代谢掉。我们看到了氢化的、半氢化的这些氢化大油啊，这些氢化椰子油啊。氢化棕榈油啊，氢化植物油，氢化芥菜油啊，这些东西都是植物乳化油啊。这些你不知道的名称的，那在台湾呢，它的卫生署啊是一定要公开去把这些东西要给它标明出来。那在大陆呢就不一定标的。那么准确了，在美国呢，一定都要给它十分清楚的标注出来。那反式脂肪呢，你去吃它的做的东西啊，和你在家里做的不一样，就是特别脆，口感特别的好啊。这个已经是明令禁止了啊，这个反式脂肪油。你说你吃的薯条啊，脆脆的，你在家里怎么炸也炸不出来，就是这个道理。用的是反式脂肪油。那我们要吃什么油？我们在大陆呢，很少有人呢去吃这 butter。那有人说这个，我们应该吃一些什么样的油呢？你说这个油不好，那我们该怎么去吃一些油呢？首先呢，你看我们映入眼帘的这个是coconut。oil 啊，就是我们用一些椰子油啊，你用一些苦茶油啊，你用一些牛油啊、鸭油、猪油这些东西啊，大家一定要去多用啊。有人说吃猪油啊容易血管堵塞，那我们呢，父辈啊都是吃这个长大的，吃这个时候你有听说有心脑血管问题吗？对吧？那我们吃的这些 butter，刚才讲了，这人造黄油，
你尽量去吃草饲的啊。我们只要是没有这个标准，那些苦茶油是用来喝的。大家知道，我们大脑啊，70%啊，是脂溶类的，用茶油啊，包括橄榄油啊，包括牛油果油啊，椰子油，还有我们讲的这个 MCT 油，是从椰子油当中提炼的。这些你用来经常呢，早晚去漱口，白天呢，干嘛呢？你在吃饭的时候啊，比如说你吃面包，你呢用它蘸着吃；你吃沙拉的时候呢，把它拌在沙拉上吃，你试一试，是结果不一样的。如果你呢天天吃炒菜，你是否想一想，你要换一个，你把油换一换，你再考虑一下。那我们这个第一个大家看到了哈，这个是亚麻籽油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 hemp oil 啊，就是我们的这个叫 CBD 啊，它呢这个油呢效果非常之好，这个在网上大家可以买得到哈。那另外一种油呢，那大家看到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另外一种就是 MCT 油哈。那这些油大家看它一个重要的观点在哪里？它瓶都是深色的，并且玻璃瓶装的油，因为油是怕光的，就像我们喝的红酒一样。如果用透明的塑料瓶装的油，那你一定考虑这个油它的质量是有问题的，啊，一定不能去把这种油啊，你经常的在家里呢烧饭去用这个油。那我们还有一些呢，直接去吃的，你比如说像这些毛壳啊，那东北人喜欢吃毛壳，吃一些南瓜子啊、西瓜子啊，这里也有很多的油性的东西。那如果时间长了，抗老了就不能吃了，它就会有霉，我们讲黄曲霉素，也都是从这些油当中体现出来。那我们这一部分给大家讲的是什么呢？蓝色的部分、绿色、黄色、红色，这红色表示不健康的。很多人说我不知道该吃什么样的油，这个表格就告诉大家，你应该吃一些什么样的油啊？这个就给你呢做了一个一一的详细的给你做了一些介绍。大家看啊，这个红色的不健康的部分啊，那黄色的表示可以凉拌的部分，那这个是我们讲不健康，就是你在高温的情况下啊，你在高温的情况下，哪些适应于高温，哪些适应于中温哈？这个蓝色部分呢，就是中高温了。你看啊，这个我们看到这个葵花籽油，这是通过精炼的啊，所以它这个温度呢看起来高，实际上这个理论上是这样说，但我们实际应用当中呢，我们建议里面要用什么呢？里面要用我们讲的那个牛油果油。大家看这里面没有牛油果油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张表格呢比较久，这个呢比较适合于大陆地区啊。那这些油我们讲呢，你如果把一些能够在国际市场流行的呢油呢，告诉大家，你比如说啊，大家可以在网上去买那种有标识的啊，你看那个油一定有农业部非转基因的啊，有这个 organic 的，就是有机的啊，一定要选用这些油，玻璃瓶的、深色的、就棕色、黑色的，你把这些油给它弄明白了，你就知道，而不是弄一个大桶的油啊，一桶油吃下去，
我不管它怎么样，反正先吃完再说。那时间久了，这个油就会坏掉。那我们今天呢，把这个油这一部分呢，简单的在这里就给大家呢做这样一个开始。那以后呢，我们会把这些油一一的展示给大家，甚至呢，我们现场的给大家做一些表演。这些油应该怎么去用？你比如说啊，我会经常把那个牛油果油啊，或者是橄榄油啊，我会冷拌。比如说，我会放一点啊，这个埃及豆啊，给它煮一下，煮个鸡蛋。我会放点黄瓜呀，或者是海参呐，或者是大虾呀，或者是包心菜呀。生菜啊，你根据每一天的情况不同，你经常去换。这个油不一定非得要热炒，我们要学会冷拌啊。东西是热的，你比如说我这个东西刚煮好啊，我一拌它是温的，也可以吃嘛。所以大家随着你不断深入学习呢，你就知道我们的这些油应该经常换着去吃啊。把这些油呢，你给它呢，都给它选择一些小瓶儿放在家里，放在你的厨房的阴凉地方，我们叫橱柜里头啊。你放里头，等你吃的时候呢，得心应手。甚至一个菜呢，你也可以呢，用上几种油啊。我通常烧菜呢，我都用3种到4种油。烧这个菜用一种油，烧蛋我会用一些酥油去来炒蛋啊，比如说我呢去冷拌呢，又用一种油，每一餐大概用3、4种油，你试一试，你的血脂血糖就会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结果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关于油的事儿呢，就在这里跟大家告一段落了。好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好，非常感谢林老师给我们。林老师，你要做这个油呢，我也补充两句。这个油呢，有的人认识到它的重要性，但是呢，还不太清楚怎么选这个油，像我这样的。还有一部分人，他没太认识到这个油的重要性。我过几天呢，会给加拿大这个妇女协会呢，做一个脑健康的这个讲座。我这里就随便先说一点，这个油，我们的大脑70%、80%、90%都是脂肪，所以。所以这个油非常重要，所以如果油吃的不对，直接老年痴呆，这只是一个方面哈。我就是讲一下这个油的重要性。今天呢，就是开一个头，由这个林老师开一个头。我们后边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讨论，大家可以举手，我们可以做一个 Q&A 的节目哈。